Hello，今天的主题是遥控船。船体是用便当盒，那动力设计是用一颗马达搭配一颗舵机，马达负责前进，那舵机可以改变方向。我们用这个图来看，橘色的螺旋桨负责前进和后退，而下方的四幅马达则负责左转和右转。使用 ESP32 来接受遥控讯号，并且去控制驱动板，以及提供 PWM 讯号给四幅马达。上面这个是马达跟船桨，然后下面有这个舵的部分在这里。舵接的是里面的是这个四幅马达，然后上面这个是马达驱动板。马达驱动板主要是透过使用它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到时候希望能够控制船的前进还有后退。最重要是因为驱动板可以控制反向电压，所以我可以实现后退走这样的效果。那主要控制当然就是 ESP32，看到 ESP32在这里。舵板若没有固定方向，会让船体偏移航道，所以平常我们会让它固定在一个角度。那我们这边等一下会整个电源的设计是马达跟四幅马达的电主要透过电池盒来供电。那么 ESP32 则是由 USB 的行动电源来供电。等一下我们会整个示范来看的话，我们会用 AP 模式。那所谓的 AP 模式就是把我们的连线，不管是手机或笔电，当做 client， 然后 ESP32 当做 server， 所以我们把它当做像连 WiFi 一样去连它。在编写 Arduino 程式码的时候，我们必须把网页 HTML 档放在同一个资料夹里面。一开始我们会 include 一些 Web 元件，接着呢，我们会去设定要沟通马达驱动板的角位。那像我们用到了16跟17，那他们两个分别说出 digital write high 跟 low。那一个 high 一 high 一 low 之间，它其实就会切换不同的电压给驱动板，会造成马达的转向改变。然后这边我们必须要设计自己的 AP 热点的账密。那这边账号你可以随便设，那密码这边建议要8位数。接着下面我们会写了几个函式，那像是我们这边利用的是，当网页上的按钮上下左右、前进后退、左转右转，在手按住的时候会发送一个讯号，然后手离开的时候、不按的时候也会发送一个讯号。那我们这边呢，依照不一样的按键，其实我们有给对应的 ESP32 要做的事情。像我们一开始这里假设是前进好了，前进的话，其实我们需要的是 Digital Write， 刚刚的16、17 port 它们必须工作。此外，我的四幅马达必须定位在中间。那手放开的时候呢，其实我的这个时候马达是不动的，所以两个角位都是拉漏0。那如果是像这边是左转的时候，我们一样往前走螺旋桨继续往前推，可是我的四幅马达必须要偏动，所以像我这边是偏动60，偏动到60这个位置。那如果另外一个方向，我的四幅马达打到另外一边，可是，一旦我手放开的时候，它还是要回到90度。那下面就是一些 WiFi 的设定。现在我已经启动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 WiFi。
打开 WiFi， 找到 ESP32 的那一个连接点。好，我们进到这个画面之后，它会已经事先透过 HTML 档写了几个按钮。等一下，我们就会用这几个按钮来操纵我们的遥控船。只会倒退的感觉。